弹已发光，呼啸的剑锋擦亮，水是因铁而战，善良被邪而埋葬，现实被恨弄脏，自尊被踩在战场，风潮遮蔽曙光，伤痕记在这心脏，下一秒撕开诡异的谎，染血的土壤，锐利的刀枪。倔强在这一刻用眼神写上，愤怒在狂燃，天地的挑战，和战斗一样让它闻风丧胆，肆虐的野蛮，一个也不放。我是自己的神，从来不投降，眼里的希望，黑暗中绽放。我让所有眼泪全部都风干。死者左边大腿、腹部、背部、右边太阳穴分别中枪，总共有4处伤处。死者的胸膛和他的额头分别中枪，额头是致命伤。初步推断，2名死者的死亡时间大约是5个小时前，其他的需要经过解剖之后再做进一步报告。谢谢你。不客气。Madam， 现场发现2把凶器，应该分别属于雪玫瑰和阿鬼所有。Madam， 现场的旅行袋里面装了很多钱，还有阿鬼的护照。我想他可能要逃跑，给雪玫瑰拦住了。Madam， 他们2个会不会是互相残杀呢？有什么发现？阿鬼中枪的位置几乎跟红毛猪的相同，不寻常。会不会是雪玫瑰故意这么做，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？怎么可能？如果他有时间这么做的话呢，就不会被杀了。用脑想再说。答案就在这里。这些照片是谁留下来的？可能是杀阿鬼的凶手留下的。我想先听一听你对案发过程的推测。如果没有猜错的话，应该是雪玫瑰先中枪。阿鬼杀死雪玫瑰之后呢，想要离开现场，但是就在这个地方被凶手开枪射中了大头，就朝他腹部开多1枪，接着他就逼阿鬼慢慢一步一步的朝他这里。阿鬼停了在这里，凶手往他背后开了1枪。不过之后呢，凶手是在他右边太阳穴补上最后致命1枪。这个凶手大费周章的部署杀人，背后的目的肯定不简单。命案现场找到2把凶器，分别是属于雪玫瑰和阿鬼所有。雪玫瑰的枪装满子弹，当时并没有开过枪；阿鬼的则开了2发。雪玫瑰身上中了2颗子弹，正是从阿鬼的手枪发出的。但是阿鬼身上取出的4颗子弹，却不属于现场找到的2把凶器。我们现在可以确定，案发现场出现了第3者，而这个人应该是杀死阿鬼的凶手。大萌，这3张照片有什么线索？这3张照片的画面都很清晰，凶手应该是以长距离镜头来拍摄。一般上要拍摄这样的照片，难度很高吗？阿鬼当时的动作应该很快，要达到照片上的效果的确不容易，所以凶手应该有一定的摄影技术，也许是个专业的摄影师。凶手故意布置现场，造成阿鬼红毛猪死状一样。他到底有什么目的？凶手会不会是黑帮分子啊？目的是要替红毛猪复仇而杀人？不太可能。这3张照片显示，凶手一定很清楚整个黑帮仇杀案，而且一早就知道
阿鬼是幕后黑手。如果要找他复仇的话，在阿鬼杀了红毛猪的时候就应该杀了阿鬼。凶手的做法也不太像黑帮分子的。他这么大费周章的做这些事情，那到底动机是什么呢？难道这样做很好玩吗？他就是在玩游戏。从照片看来，他是要挑战我们。你是说他向警方示威？这3张照片，好像在告诉我们，我比你们警察还要厉害。我一早就知道凶手是阿鬼，而且他一早就截住了阿鬼，把他杀了。意思在告诉我们的动作太慢，他已经帮我们把凶手给解决了。你现在这么一说，我也开始有感觉，这个凶手是在嘲笑我们。你要玩是吗？我就跟你玩到底。幸好他留下这些照片，也顺便告诉我们，他曾经到过红毛猪被杀的命案现场。这些照片是我们唯一可以找到凶手的线索。我们要回去案发现场再搜查一次。根据照片的角度来看，当时凶手应该是在这里取镜的。好，大家仔细搜查，一定要注意任何微小的细节。Yes, madam. 现场找到的衣料和针筒都是在凶手的拍摄地点，大约距离5公尺左右的地方，所以这2样东西都是凶手留下来的可能性非常高。我想先听听化验报告的结果。经过化验报告，我们所找到的布料纤维是属于一种军用的防弹衣布料。还要穿防弹衣啊，有点小题大做吧？你找到的针筒有什么线索？化验报告指出，针筒里含有吗啡药，还有凶手留下来的血块。米娅在做 DNA 核对，希望能找到最吻合的人。这个凶手用吗啡药的习惯会不会是瘾君子？其实有样东西我觉得很奇怪的，那你看他到现场拍照呢，都会穿防弹衣，可见他这个人做事很小心的。但为什么偏偏留下2样东西给我们找到？或许当时他发生了意外。没错。我们来假设，凶手是患有某种疾病，当时突然间病发而引起剧痛，所以他必须注射吗啡药来止痛。我们大家可以想象，他当时是撤退的有多紧张，连这些防弹衣被勾破了也不知道，更不知道这针筒掉了。你们说对不对？防弹衣还有吗啡药的针筒，拥有专业的摄影技术，又可能患上疾病，或者是个瘾君子。到目前为止，这几样凶手的特征都是我们的猜测，我们还是需要更确凿的证据。等等，有好消息！见证人的同事从针筒里的血块抽出了 DNA 样本之后，我知道警方的犯罪记录里进行 DNA 核对，可是没有找到吻合的资料。不过后来我去查医院的记录，真的让我找到了一个吻合的人。你好，我们是警察，请问侯志平先生在吗？志平，你快出来，有警察找你。你就是侯志平。是啊，侯志平先生，请问你的职业是什么？我是名学生，目前是大学2年级。请问你6月18号当天早上11点到中午12点，你在什么地方？我在学校的宿舍。有谁可以跟你作证？当时我和我的室友在一起。那前天下午1点左右，你又在哪里？我在日本。你去日本干嘛？我被学校派往日本，参与向学生交流计划，为期10天。昨天才回国。有谁跟你一起同行？
有8位同学会一起同行。请你写下你同学的名字跟联络号码。哦。这个侯志平弱不禁风的样子，怎么看也不像是杀人凶手啊。杀人凶手没有样子给你看的。我们不是怀疑凶手患有重病吗？侯志平就符合了这一点。警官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我的儿子是不是犯了什么罪？放心吧，侯太太，你儿子并没有牵涉案件，不好意思打扰了，你可以带他走了。啊，那就好，谢谢。如果凶手不是侯志平的话，那怎么会查出凶手的 DNA 跟他这么吻合？今天应该是做心理咨询了，大家来这里干什么？做心理咨询不一定要在固定的地方，今天就当做是你的课外活动吧。课外活动，摆明就是要偷懒啊！小丁，婉如姐姐，小丁在画什么啊？给婉柔姐姐看好不好？来，小丁画得很好哦。牧羊哥哥给你带棒棒糖来了。我真的那么令你讨厌啊？这个还是让你亲自再送回给小丁吧。我在他心目中还是那个噩梦，真的很失败。为什么不改变他对你的看法？他一看到我就比这一个手势。不如这样吧，你把我当成小丁，把你想说的话说出来。无聊。我就知道你一定是有话跟小丁说的，就是没胆量说出口。你要我跟他说什么？随便啊。说什么都可以。嗯哼。不如这样吧，你尝试闭上眼睛，想象小丁就站在你面前。这样有用吗？你不试试看，你怎么知道不行？就试试一次，好吗？我知道你在怪我，怪我把你爸抓走。可是你要明白，我是警察，警察的责任就是抓坏人。我也不想抓你爸的，你知不知道？我也不想看到你跟你爸分开的，我心里很难受啊。因为我很了解没有爸爸妈妈的感受。小丁，我只想告诉你，你让我照顾你，保护你，以后我会买很多很多糖，棒棒糖给你吃，好不好？
你又不是小丁，需要解释那么清楚吗？你一直都知道小丁怪你把他父亲送进监牢，可是你却不愿意面对这个问题，才导致你和小丁之间的关系不能改进。我很早就跟他说了，是你们自己多事，设下这个圈套，让一个大男人说出那么多肉麻的话。你的好胜心又开始作祟了。还有，过度的自尊心也会让你不能放开心怀的和别人好好沟通。是不是每个心理医生都像你这样啰嗦的？既然你嫌我啰嗦，以后就不用找我做心理咨询了。你以为我想了吗？不要忘记我是被逼的。不管怎么样，你已经通过测验，以后不用再接受辅导了。这么快？你不是很想脱离我的魔掌的吗？我只是有点意外，没想那么快而已。你真的确定我没有问题了？以后真的不需要再去找你了？我对你有信心，难道你不相信自己？当然不是。我希望你可以记住，只要多一点沟通，就会少一些摩擦。很多时候，只要一句很简单的真心话，许多问题都可以轻易解决的。够了，我今天听你说了一大堆大道理。那我就不多说了，我走了，拜。拜拜。婉柔啊，我知道我现在暂时不用做心理咨询了。那如果以后，我是说，如果了，以后我不小心经过你那边，我应该可以上来找你吧？哈。怎么样？有没有查到什么东西？黑熊在3年前被捕的时候，警察查出他涉嫌2宗谋杀案，4宗抢劫杀人案。有没有你爸被杀的案件在内？他真的是犯罪累累。原本他必须面对好几项罪名指控，如果罪名成立的话，将会被判死刑。怎么知道他醒来之后呢？医生诊断他有精神失常，被送进精神病院接受治疗，同时服刑。哎呀，这个人叫阿九，名叫陆九生。3年前和黑熊互相殴斗，导致重伤，他们2个同时被警方逮捕。他们2个为什么起冲突啊？阿九给警方的口供说跟黑熊有过节，这牵涉到黑帮的争斗。可能我们可以从阿九身上查到更多黑熊的资料。档案里面说，黑熊还有一个女儿跟一个太太。我到现在还找不到有关他家人的资料。不要这样子，总有一天会查出真相的，啊！你认得他吗？那你记得他吗？他是我父亲。22年前，你抢劫一个男人，我父亲为了阻止你，被你用刀刺死。你还记得这件事吗？他就是被你杀死的人。记得起
你装疯！你在装疯！万里，冷静一点。你没怎么？叫救护车。哦 ，OK。让我来吧。来接我出院。我刚好有空，你去换衣服吧。等我一下。哎，小心啊！我看你行动还是不方便，不如去买拐杖给你。不要，过1、2天就没事。好，等我一下。好，小心啊。哎。喂，我马上过来。他怎么样？他突然肚痛又呕吐不止，所以他们把他送来医院。你为什么在这里？我在查问他的过程中，他突然病发。请问谁是病人家属？我是。初步诊断，病人应该是食物中毒，不过一切要等进一步检验才能确定。谢谢你。起来啊！你骗不了我的，你以为我会放过你吗？起来啊！起来！你不要不了我的！起来 ，Madam， 放手！真没想到，黑熊竟然是你父亲。他根本没有资格做我的父亲。不管怎么样，他始终是你父亲。你为什么这么对他？你要我怎么对待一个只懂得殴打妻子、虐待女儿的父亲？小时候，我母亲不断地逃避他，过着逃亡的日子。一直到我母亲临死前，她还在担心会被黑熊找到。你是不会明白，他为我们带来的伤害有多大。他一生充满罪恶，双手沾满了许多人的血。可是，他却假装自己有精神病，想要逃过法律的制裁。如果你有这样的父亲，你会怎么对待他？我可以理解你对你父亲的痛恨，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
或许他真的是患上精神病。你应该冷静点面对这个问题。我知道怎么处理自己的事，谢谢你。小倩，对不起啊。没关系。这位是谁啊？我送你回家吧，走。小倩，我上次跟你说过，你有一双耳朵在我这里，随时愿意听你说话。我没事，你想太多了。你从以前到现在都是一样，总是要一个人默默承受所有的压力。不要逞强了，把心事说出来，让我分担，好吗？我都说我没事了。你什么事都隐瞒我，难道你一点都不顾虑到我的感受吗？我到底在瞒着你什么？我认识你这么久，连你家人是谁我都不知道，这不是很荒谬吗？你根本没有必要知道我所有的事情。Ryan， 对不起，要不是没有选择的话，我不会来找你的。我明白，你的病情好像加重了。我的有效日期已经过了，现在所用的时间都是借来的。我已经把你感染的病毒样本送去美国化验。他们正在积极地寻找病原体，我相信我们一定会找到办法治疗你的病的。不要失去希望，都已经半年了，连自己染上什么病毒都不知道，我已经再也不敢任何期望，因为我知道，没有期望的话，
就不会失望。 3年前我在中东的时候，那一天的天空被黄昏染红了，外面还下着雨。当时你被2个救护兵抬进了我的医疗帐幕，胸膛中了2枪，情况很危急。我记得当时你笑着对我说：“放心吧，死神不是我的对手。” 我记得那天的天空的确是很红。我告诉你，你要知道天空有多美的话，躺下来被人抬的时候，看天空真的是不一样。所以你给我记着，你这条命是欠我的。如果你要放弃的话，得先问过我。Ryan， 你从来都不是一个认输的人。放心，死神还不是我的对手。看病的时间过了，为什么还没出来的？里面那个人啊，会比较难缠一点，医生有时候会拿他没办法。什么人来的？是一个修车行的老板，叫金永健，他喜欢问医生，常常送花来，还有什么？我不方便说太多。总之，来这里的人都有点怪怪的。当然除了你以外，我上一下洗手间。婉柔啊，你给我一次机会。金先生，你不要这样好吗？婉柔，我知道我自己长得丑，你是不是看不起我？不要误会，不是这个意思啊。只有你懂得尊重我，愿意听我说话。我相信我们在一起，一定会很开心的。不是已经说过了，你跟我呢是医生跟病人的关系，是不可能有进一步发展的。婉柔，我是认真的，请你做我的女朋友，我一定会给你幸福的。说好吗？我真的会给你幸福，你相信我，你相信我啊！哎，真的，婉柔。欧阳，站长，站长，不要住手，不要冲动，你不要冲动。金先生，你没事吧？真的不好意思啊。是他先动手打人的，为什么你要道歉呢？我要你道歉。我开玩笑，为什么要我道歉呢？是你对他动手动脚，我才阻止你。喂，怎么？你们不要再吵了，不要再吵了，好吗？下次你敢再乱来的话呢，我就对你不客气。这是我跟婉柔的事，关你什么事啊？她是我女朋友，就关我事啊。婉柔，金先生，我们下个星期再约吧。我先送你出去，你先回吧。来，看什么？我感谢你的见义勇为，但你不至于要打人吧？哇，刚才还好我及时进来呀，要不然……算了，好心没有好报。其实你不用那么担心，我相信金先生是不会伤害我的。好了，算我多事，好不好？好啦，谢谢你，可以了吗？对了，我几时成为了你的女朋友啦？先说清楚啊！刚才是我心急，不知道说什么东西啊，你不要太过认真啊。是吗？说真的，那个什么人来的，为什么对你死缠烂打的？他在我这里接受心理辅导好几次了，现在对我好像有什么误会，老是要我当他的女朋友。最近还被他缠得蛮紧的，不过没关系，我会好好跟他沟通的。不错嘛，这么多人追求你。你是在衷心的祝福我，还是落井下石呢？两种都有。你好
好像不需要在我这里接受心理辅导了，来这里干嘛呢？哦，你很有空对吗？要带我去哪里啊？等一下你知道了。故弄玄虚，这不太像是你的作风哦。什么声音啊？什么声音啊？你没有听到吗？没有啊，听到什么？我想肯定车有问题。哎，轮胎漏风了，可以帮我个忙吗？去后厢帮我拿工具。好的。喂，开不到啊！你大力点啊！还是开不到啊！你再用力一点。送给你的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谢谢你了。谢我什么？谢谢你手下留情，让我继续当警察，也谢谢让小丁接手我。不客气，其实我也算不上帮了你什么，这2件事都是要靠你自己才能解决的。总之，谢谢你就是。那我就接受啦。你不太像是会做这种浪漫事的人。是谁教你的？从实招来？当然是自己想了。是吗？啊，不是，是模仿以前敌人泡妞的方法了。你的意思是想追我了？哎，你不要想那么多。如果觉得现在生活过得太好呢，我才会找一个人折磨我的。这可是你说的，你将来不要后悔。开玩笑的，这么认真啊？为什么会送鞋子给我？因为我记得你跟我说过的，你喜欢买鞋子。原来你还记得？当然了，哎，真皮啊！太太，对不起，你不能进去。侯太太。啊，狄警官。志平他什么事啊？我也不知道，我真的怕他的旧病复发了。他什么旧病？他以前患过白血病，不过自从他接受了骨髓移植之后，我以为他完全康复了。不过你看他现在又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幸好志平只是操劳过度晕了过去，哇！我刚才还以为他的旧病复发呢。的确让人松了口气啊！啊，找到了，啊，这个就是志平的堂哥，他叫赖恩。幸好有他捐出骨髓，才救了志平一命。他是个怎样的人？这孩子很小就失去了父母，所以呢，他的性格是很独立的。长大后呢，喜欢到处跑，常常出国，我们也很难得见到他一面。那他还有没有继续跟你联络？自从上次他捐出骨髓给志平之后，起初还有来探望过他2次，后来大概半年前吧，就突然失踪了，完全找不到他了。
Ryan Ho 侯莱恩，今年28岁，自由身摄影师。Ryan 是侯志平的堂哥，经过 DNA 核对 ，Ryan 的 DNA 样本和侯志平的有80%相似。为什么会这样？不是孪生兄弟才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吗？那是因为侯志平在8个月前做过骨髓移植手术，而捐赠骨髓的人就是 Ryan， 所以在短期内，他们2个的血液 DNA 有很高的相似度。这么说，我们在针孔找到的血液 DNA 根本不是侯志平的，是 Ryan 的。那 Ryan Ho 就是一直我们要找的人。我们来看看他的背景。Ryan 当过战地记者，报道过海湾战争，也在中东逗留过一段时期。战地记者的危机感很高，连睡觉的时候都穿防弹衣，这一点跟凶手的习惯很像。大多数的战地记者都是专业的摄影师，这一点跟我们的嫌疑犯很相似。那针筒里面的吗啡药呢 ？Ryan 有没有服用吗啡药？我到过医院去查，去看看有没有 Ryan 的医疗记录，结果只是给我找到他捐赠骨髓的资料，没有其他别人。那这个人现在还在国内吗 ？Ryan 在2年前回国，根据侯太太说，他半年前已经失去 Ryan 的消息了。Madam， 这是 Ryan 以前的地址，不过不能确定他还有没有住在这里。这是唯一可以找到他的线索。大家准备好，10分钟后出发去 Ryan 家。Yes, madam. 安警官，千万不要挂电话。在你手中的听筒，只要离开你脸部超过2公分的话，安藏在电话里头的炸弹将会立刻引爆。引爆时间不超过14分45秒。着火的情绪释放，银色战衣发光，呼啸的剑锋擦亮，水是因铁而战，善良被邪而埋葬，现实被恨弄脏，自尊被踩在战场，风潮遮蔽曙光，伤痕记在这心脏，下一秒撕开诡异的谎，染血的土壤，锐利的刀枪。倔强在这一刻用眼神写上，愤怒在狂燃，天地间交战，和尘都一样让。